花妹，看你这水姿，我的天，一点不淑女，怎么弄的？小吃货。你怎么了？不吃了？你是上厕所腾地方的时候？噗，好臭！自从咪咪生了宝宝，你看这熬章，哎，又怎么了？又功力怎么了？我发现啊，那个就老大啊，眼儿，那个眼儿睁开了，肯定是蓝色的。小奶猫都是那颜色呀。那你也不能是天天趴个人窝根啊。我就没有事儿，这天正好有地垫，就搁那儿瞅着它似的。不是怎的，一时不见就跟心里边有点事儿的呀。空落落的。对对。得时时看着。对，除非吃饭拌饭时候不搁那儿。也没有事就想搁那儿坐。往那儿一看看。行，看，天天看，我得看。我看看咱老大哈。这个咪咪他你让一个主人也没什么好说的了，天天来拽人的小孩。在偷宝宝是吧？弟弟们老大，个子最大。哦，睁眼了，睁半个。是吧？他这个睁眼得7到15天吧，全睁开。这个睁半个。这个外界一定不能给干涉他这个睁眼，知道吧？白嘴巴。对对对，影响他的视力。你看，人咪咪嫌过你拿人宝宝了。最疼老大。第一个出生了。你说他能分清老大老三？肯定能啊，个子大看不嘛，最大的就这个。你说他这个颜色也都好看啊。金黄色。你给放个咪咪回去了吧？咪咪比你还喜欢小猫，爱滋狂魔这是。开始添尿了。你说他一天得添多少遍？他那个不用吃饭也饱了啊，拉尿的尿啊。他一窝生6、7个那的，恶心死了吧？懂什么？这就是伟大的母爱，你懂个屁！添这是老大吗？老大。我看像老三。填没有了。老三，你根本就不，你根本就分不清他们哪个是老大，哪个老三，知道吧？只有你跟咪咪能分清。对，是吧，咪咪？是的。你别压着它了，也不能不住去喂，累吧？那不行，那要撑着，不能要卧着。那个叫什么二妹，也有点变化，知道吧？二妹怎么了？我看看。咪咪，别忙，我把乐雅拿出来哈。有乐雅的眼儿。它是有点个里边有点个微整，你看。2个微整。哈。多可爱。看来这个老二搁咪咪的心里都没有那重要了，你看吧。不叫了。我天天让拿它都习惯了。这一天到晚不注意拿。但是你看你拿老大，他还有点担心。老大。你拿老三试啊？肯定我估计他连反应都没有反应。不可能。你拿老三试啊？咪咪，我看看散袋呢。散袋。老三颜色浅一点吧。老三小点。老三眼没睁。这个比他们小2天嘞。你看你拿起老三，你看咪咪的反应。反应呢？给名字给没有老三上，老三你害老三娘，看吧，一趴倒，那俩赶紧过来吃奶吧，老三跑了吧，害了老三家庭地位不管。老三是一点也没整，你看吧，这个是跟时间有紧密的联系。有晚生2天了。哇，篓子包子的牛，哎呦！会子狂猫也没法子。你旁人家猫也让吗？不知道呢，反正旁人家的主人肯定不是让的，天天都趴个人窝给他看人，人一点隐私也没有。你叫他有什么隐私？他最信任我，天晚上还得找我。行，你就继续搁这看着吧，拉堵了。我一会儿去吃饭去。拜拜。